他就说等我都准备好，他就我 OK， 他就 OK。可是我觉得我准备好，除了配备准备好之外，还有就是我真的要理解，如果我真的把猫推出去的时候，我哪些状况我要怎么应对。就可能因为猫是一个液体嘛，出去的时候任何惊吓，它可能瞬间变液体，它就是，所以它们抓也抓不住，身上的牵绳其实是让人类心安而已，它们真的要逃脱也非常容易。对，然后它可能一飞，它就噗飞到树上或屋顶上，反正因为你也听过丁一很多事迹，所以你就是各种害怕加成上去。对啊，所以就是我就有跟丁一妈妈说，那我需要上遛猫课。那个遛猫课是教人类，不是教动物。其实对。然后因为丁一妈妈也没开过这个课，但是他就说好啊，为了酷，我们就是一定要试一次这样子。对，所以他就陪我们出去了第一次。